小鸟的异能强得可怕，在家主指导下幻化出了超大水壶，魔力源源不断地洒向整片草地，并且因为纠正了错误方法，不但半兽化的翅膀悄悄消失，甚至还能随意在人形和兽形之间转换，很明显比上辈子强太多。而且凯德利认为他的异能在拉尼艾应该是最强的，因为鸟族的治疗方法是将异能慢慢注入对方体内，而灵犀的异能已经强大到身体无法控制，甚至不是普通的治愈，而是同时拥有生长作用。因为刚刚异能浇灌过的草地都长得很是茂盛，可即便如此，灵犀还是没能开心起来，因为自己的异能无法彻底治愈亚勒森，那么不管多么强大都显得没有意义。或许刚开始给他治病只是出于一场交易，可现在是不想让他重复上一世的悲剧，因为亚勒森是极为重要的朋友。灵犀，你真的好酷啊！你的异能一旦觉醒，肯定会比我更加厉害，会变得像凯德利大人一样厉害。这种话从来都没有人对他说过，因为大家默认他不会有长大成人的一天。可灵犀却并不那样觉得，我会保护你，直到你拥有自己的异能，到那时换你来保护我。亚勒森的心被深深触动，只有一个念头，那就是快快强大起来。时间过去几天，在家主的帮助下，灵犀已经可以精准操控异能，只不过依旧是水壶的形态，并且由于一次又一次不断的练习，庭院的花草已经长得过于茂盛。如今宴会即将开始，不能再给佣人们添麻烦，所以他决定休息一段时间。而当他正准备回去的时候，再次遇见了在打理花坛的格莱奈。虽然眼睛看不见，却十分用心，用手摸索，做事认真，加上年纪小，所以很受佣人们的喜欢。最近健谈了一点，不过一说到禁制的事情，还是选择闭口不言。看来还是要再努力一点，打好关系。可今天的格莱奈却很是奇怪，突然拉住他的手：“小姐，你忍耐一下。”说完又开始沉默。灵犀只觉得摸不着头脑，如果早知道是什么意思，就不会选择撇下他不管。